市场的价钱了若指掌吗？大卖场就像林大告咖，只要你估对价钱，消费估乐，让你轻松把大奖带回家。第一组登场的幸运观众是伍家豪、吴国生。第二组登场的幸运观众是庄金玉、吴美智。第三组登场的幸运观众是许富祥、钱威荣。最后登场的是毕卡姐一哥 NONO。现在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节目主持人杨凡、曹兰。估价有智慧，大奖搬回家。欢迎收看消费估乐阿估啦！今天我们欢迎我们3组的观众朋友，更要欢迎我们的 NONO。耶，大家好，兰哥好，兰姐好，NONO哥要不要来一下？有，哇，怎么好意思啊？哦，毕卡一哥，好久不见了。NONO哥好，兰姐好。这个 NONO哥在去年呢，算是非常有成收的一年哦。没有，成绩非常的好。什么样的节目 NONO 都可以驾轻就熟，因为经验丰富，演什么像什么，而且亲和力又很高。因为以前看一些前辈他们啊，在前面啊，就是那种做一些节目的经验，然后就从中获取很多经验。比如说从凡哥身上你学凡哥，到了，我就真的在身上学到很多东西。比如说很多，不管是在演戏，尤其是短剧这方面的，我觉得我的喜感完全来自于凡哥。还有主持那种讲话那种条理，所以我在这边跟所有观众大家好好讲一下。是在这边，因为今天要好好谢谢一下凡哥。对，今天呢，小弟 NONO 我有今天这个小小的成就，完全都是要归功于我自己努力得来的。那么如果我没有自己努力，我自己不努力，就会丢了凡哥的脸。好，我艺术家你啦，对啦，自己爱拍拼啦，袂使都我不瞒别人。好，对，我艺术家你啦，还我呢主谁拢摆好势，跟他美术郭富城的开场秀啊呢，郭富城哇，结果你讲到你自己 ，NONO 就这么可爱，你看，而且反应又非常的棒，你看，对，这么多一个 B 段当中里面。B 级咖的，我敢推崇 NONO， 绝对将来就是最大的 A 级咖。哎呦哇，凡哥这样讲，真的这么的贴切。他不他们是啊，不是，大家都表现得很好，我觉得大家都很努力、很团结这样子。对，但是我觉得以前读书的时候也是多少有些帮助的。是啊，因为你们常常都一起在合作啊，这跟学校绝对有关系。有关系，对。有时候学校里面学的东西不一定学以致用，没错。那你读了学校里面，能不能反映你将来的一个成就？您读的是哪一个高中？那就是那个省立北方高级工业职业学校。我们2个同学啦，学长或学弟啊。学长学弟哦。对啊，这个他会讲了，出道现在讲了12年了。12年。让我发扬光大下去。在今年当中里面有没有什么新的期许？有没有？今年2009年对不对？2009年，现在是最新的一个。我在那边说真的，我可以发誓，我最希望就是可以跟凡哥一起主持节目。真的。但我觉得默契很重要啦，对。啊，默契。哎，跌倒一下来，1、2、3。好，今天我们看看 NONO 能不能跟我们3组一起来估价，好，看有没有机会谁把大奖带回家。我好久没来上这个节目，中间隔太久了，中间隔了快1年的时间。对。而且东森这个平台里面，你看到没有魔术，就是新的。所以是没有9孔在变魔术，是不是？对，没有年龄很难9孔啊。有没有那个弄桌子的？好，谢谢我们的 NONO， 谢谢，加油！NONO 的反应其实都非常的好啊，而且他估价也非常的厉害。是哦，那其他3组要小心喽。对，要加油了。好，来进行我们第1阶段的资格赛。期货硬邦邦。阶段资格赛，期货硬邦邦。好，看到这个前面这个，来，曹兰帮我们介绍一下。OK， 我们现在看到了一个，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期货硬邦邦，它的名字叫做多功能细珠抱枕。啊，细珠的抱枕，相对顾名思义，这里面的一个应该是用细珠所做成的，就对了。没错，它的那一个里面的细的珠珠呢，它的直径大概只在1公分以下。啊，以下而已。哦，没有啊，1公分以下更少，1 mm 呢。1 mm 而已。对，1公分里面有10个 mm， 所以在1 mm以下哦。好，所以它的软度跟它的舒服度是完全可以感觉得出来的。没错，那这一个它为何是多功能呢？因为首先哦，你看它现在是成为一个桶状的样子，对不对？首先在冬天的时候，你的手很冷，要戴手套很麻烦做事情的话，所以这个时候
候，你可以把2只手穿进来，好，变成一个保暖手套的东西。恭喜啊！恭喜发财！恭喜发财！恭喜恭喜！您这个比以前讲相声的那个长袖还长。哎，我说啊，这个玩意儿真是不错啊。对，嘿，然后呢，这个之外呢，我们来看啊，另外，比如说我们在看书看报，你在坐在车上的时候啊，你还可以这样子直接靠在上面，然后呢，你就可以把你的课本放在这边，很好。对对对，也有舒服的感觉。那么另外呢，当然了，平常坐久的时候你会腰酸背痛的。还有一个就是这个还没打开以前，还有一个就是说无安枕哦，是这个也很方便，就是说其实你有时候你趴在那个办公室里面，你就是可以放着，完了又一般人都是这样子会这样子手这样子合起来睡觉，合起来睡觉。那你如果没有的话，有时候也会压到手嘛。我们常以前不是小学的时候，大家老师都会说啊休息一下。啊，休息一个睡午觉有没有？现在小朋友也都还有睡午觉的时间嘛，对不对？那你如果有一个的话是这样子趴着睡午觉，或这样侧身的也可以，都没有问题。所以它的软度是非常的舒服了。可以接下来1只手，对不对？如果你这样睡，对，一只手也可以。如果你要靠上1只手也可以。对，对呀，拳击吗？啊，不是，好啦，比赛。好，再来就是可以把它打开了。另外，其实呢，它还可以，如果你有2个的话，你直接给它套在脚里面，很舒服。你要套一下啊？可是我的鞋子不好脱呢，不好脱。嘿嘿嘿，它直接套在脚的上面，你就可以来保护你的腿。好。那么另外呢，我们来看看啊，当你坐在椅子上的时候呢，你可以把它放在，因为有些人腰部会比较没有办法承受到那个坐垫的地方，可以放在这边啊，来靠腰，可以当靠腰的。对。当然了，如果呢你觉得你的背会不舒服，我们就在这边有很方便的拉链，给它打开来，轻轻松松拿来，哇，拿来靠背。你如果掉到海里面，我看它还可以当浮板，真的救生衣耶，救生衣耶。没有，最重要的是，因为一般人可能会说，哦，我家里好像也有这种的垫子，但是你们真的，我给他们摸摸看，给大家摸一下，触摸一下，你们摸摸看，它的这里面的颗粒是真的相当的细微，好舒服，好舒服哦，好舒服哦，好舒服哦，真的哦，好舒服，好舒服，哎，可以摸，可以摸了，真的，这啊，我知道这种质料啊，我知道哈 ，OK， 这就是我们为大家介绍的多功能的抱枕，而且包括它这个还可以，刚刚所讲的还可以垫在椅子上面里面。你如果觉得说你的有时候坐久了认为不舒服，这样也可以做。现在大家很想要吧？哎，这样也很舒服。那以它这个是来自日本原装进口的，它其实不是单买一个，你如果买2个的话，就一个在你的椅背，就一个可以在椅背上面。而且它完全不会分开，为什么？因为你可以把另外一个的那个拉链有没有跟它密合起来？啊，2个结合起来了。哦，所以说真的很舒服，所以可以无限长的一直延伸，对不对？哦，它可以无限长延伸，而且你可以分2块，你也可以包住你的脚。大腿也可以，小腿也可以，各系各一个，多买一点全身。如果你有18个的话，对，变成18铜人。这个那么舒服，来继续讲。我来，对，舒淇啊。好，这个时候最重要的是要让大家来估价，这个是多少钱比较重要一点。好，这样一个来自日本原装进口的多功能细珠抱枕。好，细珠抱枕一个到底市面价值多少钱？来5秒钟，请考虑。来想一想哦。而且呢，它这个里面呢，他说了，它这个珠珠叫做 powder beads。powder beads 什么意思？像是 powder 一般的细致啊，细致哦。好，所以一组的来吴先生、吴同学多少钱？1200。好，1200元。好，2组的来庄小姐，690元。3组的钱小姐好接近了，多少钱？699。699。第2组好紧张哦，对，很接近，差9块钱。差9块钱的距离在哪里？你知道？我们只有9块的那个，没有，就说没有超过690块的话，你就是你货色。它的距离反而很尴尬，它一定要在690元、690期当中，对。好，接下来 NONO， 真是的，天助我也啊！天如何助你呢？因为我前几天去逛百货公司，刚好看到类似的产品。哦，它里面有卖类似这种东西，真的。其实现在这种东西很多，那种专卖店里面当中，你也看到它很多了哦。好，所以 NONO 认为是950元。好，这样个来自日本原装进口的多功能细珠抱枕，到底市面价值多少钱？一组认为1200，2组690， 3组699 ，NONO 950。到底要值多少钱？谁最靠近底价？有不超过底价？一起来看一下，来，1、2、3，980元。
，NONO 他自己都有开店，拜托。因为我喜欢逛街，然后我会去看一些奇怪的东西。好，这一段我们恭喜950元的 NONO 来参加我们第一阶段的命中注定带回家。好，命中注定带回家，我们恭喜 NONO。哇，谢谢。好，在这一关当中里面，NONO 是一个高手了。哦，对。我们曾经评估过，在这个时间里面，速度当中里面，NONO 算是我们整个演艺圈，包括我们的观众朋友一起来参加这一个单元当中里面，大概应该速度最快的。有创下纪录过哦。有，曾经在60秒当中里面停留在21秒，还有21秒已经把第5样估价物给猜中了。这也太快了吧！我们的节目里面，我们常会提示大家什么？平头的，平头，一般高。好。所谓的一般高，大家都知道，就是比如说2222，这叫一般高。好，还有就是上楼梯的，还有1、2、3、4，对，下楼梯的4、3、2、1，太清楚了吧 ？OK， 记忆回来了吧？双对有吗？对，22、33，对，对，那我大概OK， 好，好，所以今天这些都没有，是不是？有，连这个都有，我会提示你，因为你还是要让你来保持一个记录。好，我们也跟这个蓝妹有报告过了，在这个单元当中里面，你如果在我们那个速度当中里面的排名，我们还有奖金要送给你。哇，太好了。对呀，你先讲到这就对。以前那个节目你还欠我3万，然后那个我应他1万，对啊，观众啊，一定要讲你还贵，安怎我3万叫我真正贵，叫我3万，我讲要2年啊，有利息不？我跟你讲，你有听过一家餐厅，你拿了餐券了以后，哇，这家餐厅倒了，你还拿餐券有用吗？对呀，所以我家里的那一碟羊板小不没有用了，早就没有，那8年前就没有。真的吗？你现在要的是雅城餐厅的牛排馆啊？真的吗？那太好了。但是要可以去那里签账签3万吗？要赶快去，要赶快去。可以签账啊？哎呀，我会跟你要啊。真的吗？好，今天这个 NONO 速度到底有多快？好，5样估价，我们请曹楠帮我们介绍一下。来，让我们大家来看一下，第一样是造型美观、吸力强的妙用吸尘器。哇！低功率、高效能，让你冬天不怕冷的超实用电暖器。哇！扫描传真内容样样型的多功能复合机。哇！全程自动烹煮、轻松料理又节能的微电脑节能快锅。哇！轻巧实用、携带方便的手持摄影机。哇！项目产品凡哥。好，5样估价会介绍给你，我们希望能够最快的时间把它猜中。好，来，请就我们估价位置来。赶快提示。破纪录，破纪录。第一个哪有什么提示的啊？好，60秒的时间，估价到哪个估价？估价要送给我们的 NONO。第一样是妙用吸尘器。妙用吸尘器。各位观众朋友，你来见证 NONO 的速度真的逻辑真的很快，真的吗？就是像它这种，就是我们最好的一个版本。妙用吸尘器到底要吃多少钱？来，60秒，来，60秒计时开始。425，高一点，988，988。太扯了！好酷哦！哪来的988？乱猜啊！你叫我高一点啊！你给我出来！你给我出来！你出来！年轻人，你还躲在里面？你出来！你给我出来！你躲在里面干嘛啦？你在跟他报价钱？没有啦，有没有报价钱啊？因为你刚刚有点卡住了，他在帮忙搬啦。你也太狠了吧！你就这样子妈呢？吸尘器呢？我上好了。哎，这个我一定，你不一定后边这是你的呀，对吧？对。好，接下来就真的有速度了哈。速度了。接下来是超实用电暖器。那个人走了，没有人了。没有人了。每次这个打下去，那个钱没有翻下来，我给他手哦，我练刚好美术铁砂掌啊，哇，你懂？没钱，王哥，你刚才有没有想要打我的头？好想，57秒。哎呦哇 ，Oh my god！ 靠实力了哦。好，接下来这个你刚刚想说是超实用电暖器。电暖器到底要值多少钱？57秒来，57秒，2000块以上，计时开始。2500，第一点2300，第一点2200，高点220，高点2230，高点2233，高点2500，高点2255，高点2260，高点2266，高点2270，高点2280，高点2290，高点2299。好，2299。恭喜2299。NONO，你有退步了。感觉没什么 feel 呢。因为我觉得一直很近。你现在都是10块在那边加。你没有跟我说双对。哦，双对，我不会告诉你。万年富贵。我哪有容易那么简单的告诉你？我也不会告诉你接下来这个是爬楼梯啊。
爬楼梯是不是？好，那你大概跟我说是几千块的。我不会跟你讲几千块，43秒，这个是多功能复合机，复合机到底要值多少钱呢？43秒，来43秒，计时开始。高点3500，低点3456，抓到了哦，抓到了，因为很简单嘛，对不对？3000高点，然后中间3500低点，爬楼梯就3456。哦，3500，厉害！哎，谢谢。Mono 这个脑筋有多鬼，你看看，头上真是长角的。他为什么猜3000的时候，第二个他猜3500？因为他认为还有一种爬楼梯，就是3579，那也是2层楼的楼梯啊。哦，所以我说第一点他就知道3456了。你要怎么样才会不聪明？要不要撞墙才会？没有，因为没办法，就读过省立瑞芳高。喂，要一直讲那个学校，校长很怀疑，你知道？校长，哎呀，对啊，那个学校还在吗？在啊，人现在是改成国立啊，国立的。哎，对。我以前读省立的才1000块而已啊。真的吗？你有毕业吗？我有，我没有哎。你没有来问我。好，接下来第4样是微电脑节能快锅。好，节能快锅。要我给你暗示吗？不要暗示好了，不要暗示啊，因为暗示跟我说大概几千这样子，我就几千以下了，好不好？好，多少以下了？好，10万以下好，到底要值多少钱？还有39秒，来，39秒，计时开始。高点6000，低点5500，高点5600，高点5700，高点5800，高点5900，高点5950，高点5960，高点5970，高点5980，高点5985，低高点5986，高点5988，低点5987。被我唬到了，是不是？可是我没有看啊。知道啊，是我打下去的。打下去 ，OK 啦。5985，5986，很正常。5987，刚好那个 timing 就刚刚好。他还给我5988，拔，好，算你运气好哦。最后一个还有23秒哎。等一下，来一个下楼梯。我不敢讲啊，那个。我说刚刚那个是下楼梯。我知道啊。5987，我在讲下楼梯，你很快就猜中了，我不敢讲。哦，真的吗？现在剩几秒？23秒。23秒，没办法了，还没有人在停留在1秒钟当中。真的吗？对呀，所以我停2秒就好了，就赢了。不是的，要有志气一点嘛，要有志气一点，要让人家不能破。对，这好用哎，反哥，这好用。手持摄影机。好，手持的摄影机。不要，没有。我是刮胡刀啦，我这里上面。还要打开了，是不是？摄影对的。喂，摄影机，不，你给他改剪这样都有。你不用这打开吗？这个不用打开啊。对呀，他这个不是用这里撸的，他这是用削的。摄影机啦，好，摄影机，23秒就不能再提示的。不告诉你任何一样事情，也不让你问任何一个问题的，就直接要请你作答了。好。摄影机到底要值多少钱？23秒来，23秒，计时开始。16000，低点15000，低点14000，低点13000，低点12000，低点11000，低点10000多少？16000，低点16000啊，不是10600，低点10500，低点10300， 11100多少11120，高点11130，高点11140，低点11135，低点11134，低点11133，低点11132。My God！ 不厉害，只剩2秒而已。2秒点15都已经不错，已经破我们的记录。目前就是我们的第1名的累积的人了，掌声鼓励一下。这个不是 NONO 的问题。这个关系不是 NONO 的问题，是每一位来参赛者都是一样，你只能停留在1秒钟，只要停留在1秒钟。你讲我跟你啦，我等下在节目按他自己。每次都这样子，完了以后他也不推5个，他就现在把4个累积到另外1个，就变成1个直接推1个，5个估价物就带回家了。你看，阿爸，只要有1秒钟，5样估价物就送给你们。NONO
回家啦！耶！恭喜诺诺，小心小心！哇，小心！哇！好，恭喜诺诺，这诺诺只要这一关来了，一定是把5样香蕉带回家的。哦，好厉害哦！啊，你们妈妈你要吹便当啊？这怕鬼也在吹便当哎。喂，接下来3组更要小心了，因为诺诺实在是太会猜了，大家要加油。好，但是没关系，各位还是有机会能够拿到大奖，因为接下来奖品是越来越丰富了。来进行我们第2阶段的资格赛，老板，谢谢你。好，进行我们第2阶段资格赛，老板，谢谢你。好，今天要介绍这一家非常有名的就在我们东华南路上面的一家店，炯发的一些那种，它都是茶餐厅，是小可是里面很特别的而且帮我们介绍一下。最引人注目的一道料理呢，就是今天我们呈现在这边的萝卜糕，港式萝卜糕。港式的萝卜糕。对，香港来的。上一次我到那个炯发去啊，我记得他们介绍很多的那个香港的那个茶餐厅里面，无论是那个茶啦，它那个奶茶啦，丝袜奶茶，董鸳鸯的。好，对，鸳鸯，冻鸳鸯，还有它里面很多的那种港式的东西就特别好吃，还有它的牛腩好吃。后来发觉这个也真的很好吃。没错，吃萝卜糕最好都要吃港式口味的萝卜糕，因为它的味道比较浓厚一点点。对，港式跟台式有没有什么区别呢？有，你可以用台湾人的讲话方式吗？可以。比如说呢，我们现在看到了，现在在这边的港式的话，你会觉得它比较感觉是料多味美实在啊，是。那一般我们台湾的呢，它比较像是白色的萝卜糕，然后上面只有加一些昂长桃。哦，对，加最后你要买一片带回家的时候，它会比较 Q 一点点没错。那个到最后就是淋一点酱油膏。那这个它整个的料当中里面全部都是炒过的。没有错，你看看里面有虾仁啦、肉末啊等等。现在我先为大家试吃一下，它是什么感觉？可以吗？可以。我今天什么都没有沾哦，它的味道就已经有了，你什么都不用去沾。因为什么呢？它这个有2种口味，一个就是萝卜糕，一个就是芋头糕。那我们今天要估的就是萝卜糕，其实价钱应该是差不多了那最重要，因为今天既然萝卜糕，是因为大家经常我们有时候去洋茶的时候，Nono 会不会点这种萝卜糕一片一片的来？会，尤其是在那个萝卜很贵的时候，因为有时候那个台风季节过啊，对，菜头特别比较贵，所以我拢去要点那个很贵的菜头，我说菜头贵哦。过年过节的时候，这个萝卜糕我们知道是，就说糕代表一个就是，没错，这个好彩头嘛，好彩高升，步步高升也都是有这种意义存在所以呢，老板一天大概一天要出多少个？你知道？不晓得，大概500个到1000个。是啊。它这一个就这么大一个，好实在很重这大概有1-2公斤以上，很重。那你这样一全家来吃，也比较分量也比较够了啦。不过像我们台式的就是1条而已它这个分量这么大，你看看，而且里面真的是味道非常的鲜美其实我们很多那个大家常吃的早餐店里面用的萝卜糕，也有很多都是港式口味的。对，也是港式口味的。你如果 bingo 的话，我们就要送你萝卜糕，2个都要送给你的。那如果最靠近底价的又不超过底价的赢的话，我们请你上台吃一下口味，好不好？好，所以我们现在请大家来猜一下，这样一个好吃的港式萝卜糕，好，到底这样一个市面价要值多少钱？5秒钟，请考虑。想一想是这样子一块大分量的而且吃不完我们还可以放到冰箱冷冻库里面慢慢吃。来，好，我们请第一组来，多少钱呢？吴先生？100块。一个这样100块。好，一个这样100块。好。搭飞机来。它不是搭飞机来，在台湾做的。对，它不是搭飞机，它在台湾做的。对。好，2组的庄小姐。380元。3组的来，钟小姐。150。钱小姐，对不起。来 ，Nono。350元。哇，4组当中竟然有人 bingo 了。有人 bingo 一个价钱，那么厉害呢那可以不到2个呢。3组的有买，2组有买过吗？我们自己会做啊。好，我们这样一个像港式的萝卜糕。好，这样一个到底市面价值多少钱呢？1组认为100，2组380，3组450，350。4组当中到底谁 bingo 了？一起来看一下，到底要值多少钱？来，1、2、3。厉害吧？加油！好，3组的钱小姐已
及3组的许先生，请往前面来，恭喜你们！恭喜恭喜，赶快来试吃啊！不好意思，这个刚刚我有用过了，没关系。好，那我们这个是萝卜糕，我们这个刚刚帮你切好了，可以试吃一下。是不是味道很足够，完全什么都不用再沾了？好，没关系，吞下去以后再讲好不好吃。好，钱小姐已经吃了，感觉如何？跟人家讲一下好不好吃？ Hello， 哦，好吃哦。没有礼貌。跟自己妈妈做的不太一样，它就是很香。很香。妈妈的比较偏肉燥的味道，这个味道比较不一样。所以说你要不要劝一下2号好不好？不用再自己做。料会较多，对，自己要吃料会较多，无紧。所以说觉得料多哈，料多。味道很香。那来许先生。就它那个虾米的味道很非常的香。刚刚好，他们2个bingo，个人各拿1个回去，好不好？不客气。不是你啦，我帮他服务了，我帮他服务，那个贴起来了。贴起来。哎呦，羞呢。好啦，冰咩？冰咩好，我帮你贴了，我帮你贴。这个好 A 的。来，谢谢，恭喜。啊，这个也是。谢谢。还好。很重哎，真的很重，很扎实。好，谢谢3位，谢谢。恭喜。好，恭喜我们这个钱小姐以及我们的许先生来参加我们第2阶段的超级量饭店。进行我们第2阶段的资格赛，超级量饭店。量饭店哦，好，恭喜2位哦，刚才 bingo 了哈。许先生跟那个同一个公司嘛，钱小姐是在哪个单位服务？南山人寿。哦，南山人寿是做到经理级的，主任哦，哇，主任就要升经理了。是。如果升到主任了，是不是就不需要到外面去推荐呢？一样需要。一样需要。做几年啊？许先生2年半。NONO 有没有保险？我有很多，我一次都买1大盒。然后，因为那个电灯常坏掉，保险丝啊，保险丝每次买1大盒。他如果买那种什么医疗险啊，那种对储蓄险我都有买。都有买哦。对。其实现在慢慢大家都对于保险呢，应该越来越有概念哦。这是一个非常正确的一个选择。像曹楠有保险吗？有哎，其实我刚好跟他们公司很有缘，我所有的保的都是在他们公司啊，而且真的他们公司的服务还不错哦。对，像这样的方式就是表示说他对于保险并不是很清楚。对，你要分散风险，不能保在一家。哦，真的哦，我明天赶快先看。好，所以保险现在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概念哦。好，刚刚那个宾果，所以我们看看今天有3样估价物，看看你有没有机会全部把它带回家，好不好？3样估价物，我们请曹楠帮我们介绍一下。好，来看看我们今天的3样估价物是口感酥脆，大人小孩都喜欢的薄脆饼干，一共有10盒。哇！让你保有清新好口气的洁牙漱口水，一共16罐。哇！减少厨房油烟的橄榄调和油12瓶。哇！就这3样，请猜猜看它们是多少钱？好，推了我们的购物车，就把3样的估价物给带回家。好，第1样估价物是薄脆饼干。好，到底要值多少钱呢？2个数字是760还是780呢？780。760还是780？钱小姐说780块。我们来看看780块有没有？好，请翻。对，这个就是运气。对，谢谢。可是翻出来是780。哇，好多饼干哦！2位有结婚吗？没有，钱小姐没结婚。喂，黑无啦，黑哥花了820啦。那个盒子要保险盒都把我们拿走。对呀。好，接下来继续，第2样估价物是洁牙漱口水，共16罐。好，到底又要值多少钱呢？1412、1512、1612。3个数字来，请估价。1500了，1512。好，NO哥讲的1512。好，NO哥讲的1512。对，1512，来看看有没有？不习惯了，我要追腿啊！能挂。谢谢。好，恭喜！来第3样，再来要是橄榄调和油，一共有12瓶。到底又要值多少钱呢？哦，有4个比较不好猜哦，2288、2388、2488、2588。好，请问多少钱？这个很难猜了吧？ 2488。
2488。节目我们常讲说刚做哦，所以说我们都还给大家有机会。2488是个错的，对，再给你一次机会。2388。没关系，我们不要影响他。你来最后一次，靠自己。告诉我们多少钱？妈妈的话2588。好，2588。妈妈说2588，来看看2588有没有？你怎么会听他的？他刚刚菜跑费猜300多块都没中了，他380，你450，你赔他，我会猜你听他的。耶人油了，比人较贵啦。好，不要急。他没有猜中，对不对？他本来2388是猜中，就是有24、6、8、10、12瓶，对不对？我们2瓶，好不好？送给那个妈妈。谢谢啦，谢谢。我们欣赏完了，你好。哇，我们省了10罐，你看看。对。哇，去哪里找这么好的？哇，谢谢妈妈。这2位妈妈其实是我们的暗装啊。凡哥，他弟弟说6万块啊，你要不要送他1瓶啊？他送他1瓶啊。好，那2位送2瓶，好不好？好，谢谢。不错。好，把它推回去。来，恭喜2位。接下来最后一关，我们这个一组要加油了哈！一组跟二组至少现在妈妈还拿了2瓶的哈，一组什么都还没有呢。对呀，不要回家的时候2个口袋空空的哈。好，接下来进行我们第3阶段的资格赛，居家好帮手。进行第3阶段的资格赛，居家好帮手。好，今天要帮我们介绍什么样居家好帮手呢？今天这是因为我个人有一个深切之痛。其实有一次，我在那个日语补习班嘛，我有一个课呢是早上7点钟就要上课，所以我每天5点半就要起床。对，因为还有车程的关系。没错，所以终于有一次呢，我真的睡过头了。学生在教室外面等我，等了1个钟头。哇，那哪受得了？老师都迟到还得了？真的，所以我就再也不敢迟到。所以这个事情告诉我们，闹钟非常的重要。对，你说你这种迟到的问题，在早期我们在录影的时候，我们常常被人家讲说迟到，经常说，比如说你1点要录影，非要到大概12点半才要到，我甚至超过1点的时候。你超过1点是，我们通常1点要录影，凡哥1点钟没有到，不是小事，他有时候3点才到。我现在迟到，这个迟到太离谱。对啦，因为我也不敢说太离谱。他曾经有像董哥啊，就有一个笑话嘛，对不对？董志成啊。对呀，董志成董哥啊，不是有一天那个，因为已经到1点要录影了，打电话到他家里面，就给董哥说该来录影了吧？那董哥也是一样，拿起电话来说，哎，董哥来不及要录影了。董哥说，我已经在停车了，很快就到了。是，我说我们打到你家哎。他在家里接的电话。对啊。但是凡哥家的话，凡哥都是他的妈妈在帮忙。陈妈妈啦。对，陈妈妈在帮忙骗。哎，凡哥，他早就出门了。对，陈妈妈，不要再这样，赶快叫他起床了。好了，你等一下。陈妈妈太好讲话了。所以。其实我的闹钟就是陈妈妈。是哦。我现在的闹钟就是 Julie 我老婆太太，对她都会盯我几点起床，她会叫我起床。所以家里如果没有闹钟的话，你怎么办呢？可是有闹钟，也不见得有用。为什么？因为闹钟一响的时候，你有时候迷迷糊糊就把它按了以后，按掉以后继续睡，又继续睡。然后再起床的时候，哇，11点了，又时不与我了，又来不及，怎么办？真的。今天介绍这个，大家看哦，这是一个哑铃造型的闹钟，但是它有一个特殊的名字，它叫做举得手好酸哑铃闹钟，还加上举得手好酸。好，就是要让你举得酸的时候，你人就清醒了。也就是说，当它的闹钟响的时候，你自己可以设定要举20下还是30下。所以当它一响了之后，你要这样子，闹钟才会停。好，要连续这样20下。对，那这一段我们待会要请大家来估价，就这样一个这样一个闹钟的一个哑铃，要多少钱哦？那我们先请 NONO 来演这一段好了，好不好？真的吗？你来这里你假装要睡觉，这样你自己编好了，好不好？你看这里写10公斤哦，10公斤。我们现在设定大概马上就可以。好，你先睡一觉，马上就响。好累哦。对，闹钟要放在这边。好，录影好累哦，睡一下好了。不要吵我。闹钟响啊！
哦，这个闹钟要举20下，好困哦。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20下，停了吗？不叫了吗？嗨，我可以好好睡，睡什么啦？哎，我睡不着了哎，你哪睡得着？想要好好睡一下，哎，精神来了哎，就是精神来了，你看。对啊，5、6，哇，越举哇，对，真的有效哎。真的有效，感觉对不对？对，清楚了哦。这个很好用，这个大概要多少钱呢？哎，大概喂，每次要骗我们，要回去猜了吗？要回去猜了啦。谢谢诺诺。对呀。来，这个就是我们的橘的手好酸哑铃闹钟。好，橘的手好酸的哑铃闹钟，这个一个到底市面价要值多少钱呢？5秒钟，请考虑。你可以设定它是要举20下还是30下，或者是更多。好，时间到来，一组的来吴同学。499，来2组的来庄小姐，890元来3组的钱小姐，许先生1150元。好 ，NONO 400块，400块。好，这样一个举得好酸的哑铃哦，到底要值了多少钱呢？一组认为499，2组890，3组1150 ，NONO 400，到底要值多少钱？谁最靠近底价又不超过底价？一起来看一下，来1、2。恭喜第一组799，哇，499，好，2组的890元，可惜要蹦骨了啦，爆掉了啦，完全没想到。好，我们恭喜我们的一组的吴同学，还有2个都姓吴啊，2位哦，因为是吴同学，一个武同学，来参加第3阶段的好运弹珠台。好，谢谢我们第3阶段好运弹珠台。好，恭喜我们一组的2位同学哦，2位是哪一个学校的？铭传大学。铭传大学，刚才来在问，铭传有男生吗？对，我一直以为铭传都是女生，以前我们的印象好像铭传美女最多嘛，对不对？大概近这5、6年来，铭传的男生越来越多了，哦，男女有混班的。那请问铭传的美女是不是真的比别的学校的美女多啊？真的很多吗？差不多。那你们有交女朋友了吗？还没有哎。哎呀！你这样不是多问了吗？对呀，他们2个在一起，你看不出来吗？加油！这位吴同学是来自我们台湾的哈，那这一位吴同学他是来自马来西亚的。对。好，马来西亚住哪里？巴生。马来西亚的巴生应该没听过吧？马来西亚分。除了吉隆坡大家很清楚以外，都分东马跟西马。对，它是在西马这一边。可吉隆坡现在相对会被新加坡稍微做点影响的，因为新加坡的博弈条款已经过了。对，过2、3年的话，新加坡的在赌场就会出现的。对呀，哎呦，不仅啊，马来西亚也有赌场。马来西亚是云顶嘛？对。我记得马来西亚就给我一个印象很深刻，是高凌风高大哥。哦，怎么说？高大哥曾经在那边表演，他那时候其实经济状况也不是很好啊。有一天呢，他就拿到那个美金啊，因为做完一档秀啊，拿了3万块美金，就很开心啊。可是忽然在马来西亚准备要坐飞机的前夕啊，忽然他脖子一缩，他有一个灵感，他就冲，他那个灵感一来就坐计程车直接就到马来西亚的云顶上去的。你要知道云顶的早期很恐怖啊，对，它是没有旁边那个下去就是悬崖。对。高大哥也不管那么危险了，直接就冲上去了，很小心翼翼的，反正有灵感嘛，很怕摔下来，就上去了云顶了，也不多了，大概也不到1天1夜了，3万块的美金输掉了。输光光了。哎，你要知道那3万块的美金里面要做什么用呢？家里要家用，老婆等着用，是小孩的学费要用，是家里的瓦斯电费都要用，是。你知道输回来的时候，他没有别的想法，再也不会怕那个悬崖了，希望计程车直接到悬崖下去就好。因为他那时候爸爸过世了，他就在爸爸的坟墓上面写了一个悔过书了，是，就从此我高凌风，葛元成，我再也不要赌了。真的，就把那一张纸烧给他爸爸，告诉他爸爸说，因为这样的一个事件，让我从此不赌。从今以后，高大哥都再也没有。后来又清楚。
都是你了，没事的了。对啊，来到马来西亚了吗？对啊，讲了那么多。对，好，像我手里有3个，好，这算是球状好的了哈。这个如果你放第一个，你丢到哪一个板上面，上面都有我们的奖品，得到什么你就可以拿到什么了，好不好？好。好，如果3个同时都掉到同样一个地方的话，后面的大奖就要送给你。我们先请曹来帮你介绍前面的这个估价。来看看哦，我们前面的10项奖品有高级 DVD 播放器、大空保温杯、蓝电暖气、家用电子锅、难得特别神秘礼物、高级炒菜锅、卫星导航系统、时尚声卡手机、高级茶叶礼盒、微波保健组。诚意耶，对吧？你很没诚意哇。OK 啦。好，10个当中里面，你知道丢到第一个丢到哪里，那个就要送给你了。啊，第2个、第3个要同时丢到那个地方，我们的大奖就要送给你。那今天要送什么大奖呢？赶快有好运蛋猪台大奖，请开门。蛋猪台大奖是名牌睡眠管理券6万块。依照你的头、肩、背、臀、足5大身体区块量身定做的德国进口电动床垫，只要你运气好，就能够赢得这张名牌睡眠馆的礼券6万元，去订造一张属于你自己的一张好床哦。哇，电动的。好棒的一个电动床，电动的，头脚什么都可以动。好，待会如果3个同时在一个地方的话，3个同时在一个地方，我们就要送你大奖，价值6万多块，价值6万块的礼券。哇，6万块的礼物啊！好，谁要上去？2个人一起上去好了，好不好？好，看看2个人有没有同在一条心上面，以后真的就可以交往了哈。来在一起。来，我们要来看看吴同学跟武同学他们能够得到什么样的奖品呢？好，你先丢。OK，所以你们永远要听哦。好运蛋猪台你们要讲好不好？好，那我们这边说大奖来不来？好，这边就要讲来哦。好，请说第一个好运蛋猪台大奖来不来？来。好，那第一个决定你的命运。卫星导航系统。武同学，你现在是卫星导航系统，就在这个位置上面。对，所以接下来那个你就要往这边走了哦，好不好？你不要丢到这边来就可惜了哈。因为第2个如果再继续丢到这一边，第3个再进的话，就刚刚6万块就要大奖送给你。好，接下来好运蛋猪台大奖来不来？好，谢谢，不好意思，因为这个转的地方坏掉，我们重新。喂，完了啦，赶快。最后一个，如果再掉进我们的卫星导航系统，就要送你价值6万块的健康床了。哎，电动的名床礼券。哇！好，谁要来？你们2个一起啦！终于告诉我们他们2个在一起了。加油！德文。好，告诉我们什么？好运蛋猪台大奖来不来？哎呀！哇！家用电子锅去了。哎，我跟你讲，送2个都不刺激了。再给你一次机会。这个如果真的再中的话，就是6万块把它带回家了哦。这个没有再多余的，来告诉我们什么？好运蛋猪台大奖来不来？有了！我跑到那边去了。哎呀！好，再一次，我再给你再一次，我就是个疯子。我跟你讲。好，你们请下来。哎呀，太可惜了！前面2个在卫星导航系统，很可惜，第3个没有带下来呢。对呀。好，所以说你们第一个中的是卫星导航系统哦，所以我们把卫星导航系统这个估价物送给你们2位，好不好？好，谢谢你们2位，谢谢。好，今天有没有人没有上台呢？
第二组的朋友。啊，至少我们那个金小姐哈，庄小姐跟那个吴小姐还可以得到2瓶安慰奖，安慰奖，没关系。2位是从哪里来的？中立做什么工作？永福社区妈妈班长。妈妈的班长唱歌吗？对，是我们整个社区的妈妈班活动。会不会唱？下次来就要跟我们讲一下，有上台就可以唱歌，对呀，让我们笑一笑，好不好？好，我们送你安慰奖，高级现金，好，谢谢。好，今天我们谢谢3组的观众朋友，更要谢谢我们的诺，谢谢诺，谢谢凡哥，谢谢来姐。别忘了每个礼拜1到礼拜5的晚上6点钟到7点钟准时收看消费咕咕乐啊，good。很可惜哎，好可惜。哎呀，他怎么拿回家？一起消费呼叫王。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并按下铃铛收看我们的影片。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吗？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